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残疾大叔听到隔壁奇怪动静，最后拿摄像头偷窥，发现惊天秘密的故事。男主大白是一个残疾人，没有收入来源，只能靠平时鼓捣一些小电器和出租自己的房屋勉强度日。陪伴大白的还有一只狗，可狗现在已经老得走不动了，于是大白决定给狗实行安乐死。大白刚把毒注射进饼干，这个时候门铃响了，原来是一个女人带着自己女儿想要租大白的屋子。大白并不满，女人不预约就直接过来，可一看女人的大长腿，大白当场就稀里糊涂的答应了。这个女人叫贝塔，她的女儿叫小美。贝塔在帮大白收拾行李时，发现今天正好是大白的生日，于是贝塔带着大白来到阳台，给大白过了一个生日，还给大白跳了一段性感舞蹈。大白感动的呀，去了地下室一顿哇哇哭，多少年了也没有女人关心过他。大白哭得正起劲呢，却听到隔壁传来了奇怪的动静，于是大白做了一个简易的摄像头。这时他才发现了隔壁的阴谋，原来隔壁是一个盗窃团伙，准备盗窃隔壁的银行。这伙人心狠手辣，发现同伙有人带手机后，盗匪头子竟然毫不犹豫地杀害了他，这让大白看的是头皮发麻。大白上楼缓解一下心情，却意外发现患有自闭症的小美对着狗的耳朵张口说话了。大白照常在地下室监视盗窃团伙，却在监控器看到贝塔竟然是盗窃头子的老情人。大白感觉自己受到了欺骗，于是将贝塔绑在了床上。可是大白并没有选择报警，而是想策划一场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的戏码。盗匪想要盗窃银行，就需要路过大白的家里。大白想要在地上挖个洞，半路截下钞票。可正当大白一切准备妥当的时候，却发生了意外。盗窃团伙原定的路线被水管堵住了，所以只能更改路线，而且运送钞票的小车也换成了全封闭式的。大白没有办法，只能自己砸开地面后下到了盗窃团伙的地道里。大白来到了水管挡住的地方查看，可这个时候却遇到了下管道的盗匪们，还好大白最后躲在黑暗里逃过了一劫。等大白回到家的时候，却发现小美通过地道来到了盗匪的老巢，还好关键时刻小美藏了起来，还偷走了盗匪左撇子的一块手表。大白通过监控器意外发现，原来警察局长九头蛇早就和盗匪串通好了。大白想要粉碎盗匪的计划，在他们计划之前拿到银行的钱，所以需要贝塔的配合。他拿出了之前绑在狗身上的窃听器，给贝塔播放了小美的录音。原来小美之所以现在和任何人都不说话，是因为那个盗匪老大竟然对小美做了禽兽不如的事情。要不是小美对狗吐露心声，贝塔这辈子估计还蒙在鼓里。通过这件事，贝塔和大白就统一战线了。盗匪计划的前几个小时，大白下到地道，将盗匪安装的炸弹换了位置，而后他自己通过管道来到银行，盗取了存在保险柜的现金。可盗匪他们竟然决定提前引爆了炸弹，还好大白关键时刻回到屋里逃过一劫。炸毁银行保险库地面之后，盗匪来到银行开始运送钞票，可这个时候水管逐渐破裂，已经蔓延到了整个管道。在银行的劫匪为了活命，只能主动触发了警报。当晚九头蛇就带着警员来到大白家里调查，可看到家里唯一的男人是个瘸子后，九头蛇也离开了。临走前还给大白留下自己电话，说是如果有什么线索，希望大白联系他。九头蛇刚走，这边盗匪团伙就过来了，而大白偷偷给九头蛇发了短信。盗匪们发现了被绑的贝塔，于是威胁殴打大白，最后还要杀掉他。这个时候九头蛇赶来了，盗匪头子看见大白竟然有九头蛇电话，以为九头蛇和大白串通要黑吃黑，怒不可遏的情况下绑了九头蛇，还要杀了大白，为困在银行的兄弟报仇。可关键时刻，大白却说他的同伙是左撇子，还拿出了小美偷的手表作为证据。左撇子眼看百口莫辩，于是先下手开枪准备逃跑，可双拳难敌四手，被盗匪头子打死。最后只剩下了盗匪头子一个人，抱着旁边死去的兄弟。这个时候贝塔醒了，来到了外面，出来后杀死了劫匪头子。
为自己6岁的女儿报了仇。九头蛇局长也挣开了束缚，满怀高兴地拿走了装钱的背包，吃着大白家里的饼干，潇洒地开车离去。可人算不如天算，这个饼干就是大白想要安乐死家里狗的饼干。最终，九头蛇在路上出了车祸，毒发身亡，而大白带着贝塔和小美，还有那逃过一劫的狗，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